朋友们，您的刘事务所迎来了成立20周年的欢庆时刻，在此对一直关心支持您的刘事务所的朋友们表示衷心的感谢。您的刘事务所从零出发，走过了20年的征程，在这成长的过程中，我们不断的磨砺自己，不断的超越自己。这20年是不平凡的20年，是林德刘江湖奋斗共创奇迹的20年。在这20年的历程中，所长魏老师是我们所前进的领路人，广大员工是我们所发展的原动力，是我们所宝贵的财富，客户是我们所的衣食父母，是我们的亲密伙伴，诚恳信用质量文本是我们所永远恪守的理念，团结协作共享经验，不断学习不断改进是我们所持续发展的保障。林达刘事务所未来还会有更多的20年，希望林达刘人继续乘风破浪，共创美好的未来。祝事务所20周年生日快乐。我是事务所最老的员工之一，事务所刚刚成立不久的2003年12月，我就来事务所面试了，当时就被所长的魅力和热情所折服，义无反顾地加入了事务所。我呢，来林达刘已经8年了，11年，13年了，16年。我是2007年大学毕业之后就进入了林达刘，在这里度过了人生中最有活力、最有朝气的阶段，可以说是把青春完完全全地奉献给了林达刘，当然也没有白白的奉献了。我在林达刘找到了我的另一半，成了家也生了娃。我觉得林达刘不仅把我从一个青涩的小女生培养成了现在这样一个职业女性，还给了我一个幸福的小家。要说到变化呢，据群众举报吧，是这8年头发是越来越白了，当然颜值也是越来越高了。加入事务所以后，我其实什么都干，但是干过商标、专利、法务和企划都有涉及，即使到现在老觉得什么事情都和自己有关系。最大的变化就是在生活上我有一个稳定的三口之家，在工作上也有一群志同道合的伙伴们，特别棒。我的工作和生活是越来越好了。刚入所时还是一个毛头小伙，现在已经过了不惑之年，在人生最美好的年华里收获了经验、友情以及事业，这些人生当中最宝贵的财富。之前因为个人原因我离开了林达刘去了上海，最难忘的是2012年上海代表处成立前接到了所长邀请我到上海代表处工作的电话，于是我又重新回到了这个大家庭。其实一直以来我都特别为所长和魏老师的精益求精的精神所感动，记忆特别深刻的是魏老师曾经指着自己修改完的报告说，我对这里的每一个标点都负责。我们的 IP News 从2005年创刊以来已经整整坚持了18年，而且将不断地坚持下去。所长和魏老师的认真执着和坚守成就了林达刘的基因。印象最深的是有一次去国外出访，当时因为自己的知识储备不够，没有能够针对客户提出的问题当场给出一个令人信服的答案，当时的窘态确实是历历在目。不过经过多年的历练，现在也能够独当一面，还是颇有成就感。年会一定是年会，精彩的年会节目给大家带来了很多欢笑，也给我们留下了很多难忘的回忆。我记得有一次跟魏老师在一起出差，魏老师大步流星地走路，我呢就穿着高跟鞋在后边一路小跑，当时就觉得魏老师体力真好呀，希望自己到了这个年纪也能像他一样有精神有干劲儿。希望10年以后年会的舞台还会有我们的一席之地，到时候敬请期待50岁大叔们带来的精彩表演。那么在今后的日子里，我也希望自己和我们的团队能够在工作的各个方面都能够独当一面，当然也希望自己的颜值能和我们的业绩一样每年都成长。在今后的10年里，我希望自己更加踏实，更加有责任心地去担当更多的工作，使林达刘的基因得以传承。我希望我还能保持高水平的工作激情和健康状态，但发际线是真的不能再高了。我希望30周年的自己处事更加柔和，知识面更广，外语更加娴熟，与客户的沟通更加顺畅，用自己的力量为林达刘的发展添砖加瓦。
青丝入镜坠苍原，绛衣出掩一华年。笔耕织产十数载，升冠法庭千百间。练功须得高人点，执剑以盼星火传。五洲四海皆一友，愿为驻军履周全。20岁的林达流，青春如火，热烈如歌，初心如炬。愿10年后的林达流，身披灿烂，心性执着，风华正茂。愿20年后的林达流，初心不改，眼有星辰，心有繁花。努力工作，保持身材，经常微笑，做最好的自己。10年后，希望能和更多志同道合的小伙伴在一起，同心协力，快乐进行营。灵活变通，多创新，不忘初心，常感恩。万变之中求不变，携手客户共成长。愿10年后我们依然快乐工作，快乐生活。愿10年后我们依然同舟共济，砥砺奋进。为客户胜数更多的案子，为自己练出8块腹肌。希望多年以后，我这个老水手依然能跟林达刘浩一起乘风破浪。希望未来的自己依然乐观，依然有勇气。以梦为马，不负韶华。当我们不再年轻时，依然有追求，有梦想。只要辛苦了，年龄就只是个数字而已。祝林达刘今后的每一个20年都可以扶摇直上。祝我们30年后还能一起拍50周年的视频。30年后咱们还没退休吗？争取返聘。那健康和业务都得加油，加油！用每一帧画面剪映出每位林达流人的酸甜苦辣，用每一笔文字刻画出每位林达流人的精彩人生。愿我们下一个20年一起继续，在植灿界的花园里面挖呀挖呀挖，种创新的种子，开保护的花。在林达流的花园里面挖呀挖呀挖，携有爱的伙伴建希望的家。林达流事务所成立20周年锁庆活动正式开始。欢迎来到林达流20周年晚宴的现场。请各位能够举起酒杯的举起酒杯，我们大家一起祝